国内肠病毒疫情虽然脱离流行期，但近日疾管署发现罹患第68型肠病毒患者增加。疾管署12号进行疫情检测，发现肠病毒第68型临床症状以发烧、流鼻水、咳嗽为主，较少出现手口足症等典型肠病毒症状。提醒家长要特别注意家中婴幼儿的健康状况。 肠病毒第68型的临床表现，它主要的轻症症状是以呼吸道，尤其是上呼吸道感染，1%到5%的个案可能会并发所谓的重症，以及髓炎、脑炎或是严重的肺炎的情形。 另外，随着气温骤降，疾管署统计，类流感疫情也逐渐上升。门急诊就诊人数，12月3号到9号就达到57249人。流感重症病例10月至今也累计57例。提醒符合公费疫苗接种的民众，可以尽快接种。 个案都是大概在50岁以上的长者，所以这一些还是我们所熟知的流感的高风险群，包括说有慢性疾病的青壮年以及50岁以上的长者，所以这部分还是呼吁大家把握时间去接种。 疾管署副署长强调，民众目前要注意的是第68型肠病毒疫情。疾管署将召集儿科、基层医师研议因应措施，防止疫情扩大，影响民众健康。原视新闻，那伟固台北市采访报道。